很多人都敲碗说要看我家的豪宅，今天我不装了，摊牌了，带大家看一下我3000多万的豪宅。首先带大家看一下我家的车库，这个车库我选装了一个电动门，所以有点像美式的这种感觉。然后我们进屋子看吧，这个游泳池刚才已经大家看过了。这个其实现在我们所处的这个地方是我整栋房子的后门，从后门一进来就是我们一个客厅与餐厅的一个区域。这个餐厅我选择了我们中国人传统的一个圆桌面，因为相对来说，圆桌面能坐的人比较多，然后就是我们夹菜也比较方便。毕竟我们不是西方人，吃西餐分食制会比较多一点，所以我觉得圆桌面比较适合我们中国人。然后这边就是我平时会看 YouTube 啊，看一些电视剧的一个地方，也是我妈最喜欢的一个地方。因为我们家这幢别墅跟很多的别墅有个很大的一个区别。就是它是有个挑空的，另外还有一个秘密，待会儿告诉大家。客厅区域旁边就是一个小吧台，平时会在这边，如果有朋友来，会开一瓶红酒小酌一下。然后通过这个小吧台，我的右手的区域就是我们的厨房。这个厨房其实面积还挺大的啊。你也在家？我吓我一跳。赶快，你做你自己的事情去。这个厨房我选择了一个中岛台的设计，另外就是这个厨房它不是开放式的厨房，它有2扇门，所以说如果我们在家爆炒啊什么，它完全是可以隔离油烟的。1楼还有区域，1楼这间客卧，其实我觉得我们这套房子里面都不存在什么客卧与主卧，因为每一间房间都有独立的卫生间。这间房间平时就是我父母住的，相对来说老年人他们不用去走楼梯，1楼会比较方便一点。然后这边的景也特别漂亮，然后开窗就是我们的泳池。1楼的卫生间其实就是我们标准的一个卫生间，台盆、马桶，然后有一个完全封闭式的淋浴。这边还有个空间啊，大家可以看到这块区域其实是很实用的。大家都知道，卫生间里面你会放很多的这种护肤品啊、保养品啊，以及各种各样的这种杂七杂八的这些东西。如果摊在桌面上会特别凌乱、特别难看。这边你可以做一个架子，或者说你可以做一个橱带门的，全部可以归纳在里面。这块区域其实是很实用的。1楼的卧室一出来，隔壁还有一间卫生间。这就是豪宅，要浪费。这个纯粹是1楼公用的一个卫生间，所以它就没有一个淋浴的设计，因为每间客房里面都是有卫生间的嘛。所以这就很简单的一个马桶、一个台盆，就是平时最简单的一个需求。然后1楼还没有结束哦，我带大家看一下我们的正门。正门区域其实，正门的区域其实是有2个功能区块。一个是我平时剪视频办公的一个书房区域，另外我们正门进来以后，我们的左手边还有一个客厅。相对来说，这个客厅平时就是招待一些不是特别熟悉、特别亲的一些朋友，可能我们就坐在外面聊聊事，就不会进入我们自己的一个私人的一个区域。然后1楼的区域我们差不多介绍完了以后，我们去2楼。2楼的区域分我们的左手边跟右手边。我的右手边一上楼梯就可以看到又是一个小吧台的一个设计。这个设计我考虑到平时晚上我们有时候会口渴啊，或者说肚子饿啊，懒得走上走下。我是说在清迈生活的时间长了，真的很不想走楼梯。所以我们这边会放一个冰箱，冰箱里面会放一些水啊，包括一些食物啊。晚上可能我们就在这边烧个水、泡个面，都不用下楼。然后我们2楼其实还有一个客厅，这边的客厅区平时就是 Quentin 会在这边练钢琴啊，或者说平时下午你在这边，想有个小憩啊，睡一会儿啊，基本上我们都会在这个区域。
然后2楼的客厅区域正对着就是我们的一个主卧。主卧一进来会通过一个长廊，然后到了我们一个卧室的一个区域。其实大家可以看到，我们主卧的这个空间面积并不是特别大。就很多人会想，哎，你们家豪宅并不怎么好嘛，这个面积很普通嘛。大家别急，其实别有洞天。大家可以看到，我们刚才长廊一进来，我们的左手边其实是有一扇门的，然后跟这边一扇门是相通的。然后从这扇门一进来，就是我们一个巨大的衣帽间的一个区域。其实相对来说，这个面积啊，我们作为一个儿童房都绰绰有余了。但是豪宅嘛，我们全部放衣物。然后通过这个衣帽间，我们就来到了我们主卧的一个卫生间。然后这个卫生间因为是主卧，所以它的配置啊，相对会比其他的客卧要好一点。大家可以看到，除了台盆有2个，这边一个，那边一个，然后这边还有一个浴缸，基本上你能想到的东西都有了。然后这边还是有一个淋浴空间的，这边马桶隐蔽在这个角落里。然后主卧出来，我们就来到了楼梯上来的左手边。然后左手边第一间就是我们梅小文的房间。然后小文的房间就让他自己介绍吧。哎，房间是吧？房间嘛，就这么大，床，窗，然后凳子，来，这边，这里是我自己的洗手间。啊，差不多了，出去吧。啊，好，再来一把。然后从小文的房间一出来，小文的房间对面就是 Quentin 的房间。大家可以看到 Quentin 房间其实跟主卧有点类似啊，一进来会有个长廊，然后我们的右手边就是一个独立的一个卫生间。然后 Quentin 的房间大家可以看到有2张床，大家可以明白就是 Quentin 一张床，以后弟弟妹妹会有1张床。另外，大家可以看到写字台也是有2个，1人1个写字台，所以对于2胎的家庭来说，这个非常完美。然后从 Quentin 的房间一出来，哎，小文好像下去喝水了，我们再去看一下，刚才他有点太着急了。其实小文房间的它的面积跟 Quentin 房间差不多，但它的卫生间其实大家可以看一下它。我们走吧。然后2楼的区域看完，大家可能觉得这套房子都已经差不多了。其实还有一个惊喜，大家跟我来。然后眼尖的观众，大家可能会发现，刚才我从1楼的卧室出来，跟卫生间出来，这边有一扇门。这扇门并不是通向车库的，而是我们家还有一个地下室。通常来说，清迈大多数的房子都是2层楼的，像我们家这样3层的是很少的。然后地下室一下来，映入眼帘呢就是我们的全家福，然后全家福旁边就是我们的酒窖。通常晚上的时候，我会在这边选一瓶我最爱的可乐，真的跟大家推荐一下泰国的这个可乐，特别好喝，秒杀其他可乐，不接受反驳。这个可乐还有一点就是它的气特别足，你基本上一瓶大瓶的喝个1-2天，它里面还有足足的气。酒窖一出来就是我们的，酒窖一出来就是我们标准的一个地下室。这地下室空间其实跟1层、2层的面积是一样大。然后地下室的一个区域有一个我最喜欢的一间房间，就是大家可以看到今天我的装束非常日式。我们这边有一个榻榻米的空间，然后这个榻榻米的空间，你除了可以平时在这边喝茶聊聊天，其实有客人来的话，作为一个客房也是 OK 的。另外就是 Quentin 有时候上网课啊，然后可以自己独立的在这边做作业啊，上网课，很安静的一个区域。这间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个区域。从这里出来以后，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有一扇门，这扇门其实就是我们的一个储藏室的一个区域，但是里面储藏室灯坏了。这个储藏室里面它的面积很大，可以放很多杂物，基本上我们这边是放一些清扫的一
一些杂物啊、器具啊。然后储藏室出来以后，我们这边有一个健身区域，通常我们会在这边跑跑步啊，然后像小文这样健身一下。因为疫情我们基本上不出门嘛，运动就是靠游泳跟这边一个健身的区域。因为大家可以看到，不管是1楼还是2楼，我们都有一个吧台的一个区域，就是说我们平时喝水啊，或者吃点食物啊，所以在地下室区我们也有一个吧台的一个设计。因为我们家基本上不管是地下室还是1楼、2楼，都可以独立作为一个生活的一个空间，就是每一个功能基本上每一层楼都会有。我累了。然后这一个区就是我们会放一些食物啊、饮料啊，基本上作为一个小厨房的一个概念。然后大家可以看到，因为我们地下室是没有设计卧室的区域，所以大家到现在没有发现有卫生间。其实这边就是地下室的一个卫生间，这个卫生间里面也是基本配置都齐全。然后这个卫生间里面也是配有淋浴的，所以说这个地下室区也是可以做客房使用的。然后这一边就是一个餐厅与客厅的区域，所以说 KTV 的机器什么时候到？马上就到了，已经给你买了。因为小文喜欢唱 KTV， 所以我们买了一整套 KTV 的一个设备。然后这边就是一个客厅的一个区域，像小文就可以在这边看看电视啊，虽然他也看不懂。然后这边就是一个餐厅的一个区域。餐厅的区域，可以看到其实没有太复杂，就是很简单的一个地方。就是我觉得，这边平时我们就是喝下午茶啊，聊聊天啊，可以在这一边。大家可以看到这边的风景其实很好，窗外就是泳池，但是这个泳池看上去的视角跟我们在外面看是不一样的，因为它是下沉了半层，所以说我们可以直视这个泳池，可以看着孩子在外面游泳，我们在这边可能可以工作一下或者聊聊天啊，特别舒适的一个区域。哦，我都忘了，还有脑子不太好了。都有点逛迷路了。哎，这边的灯在哪？灯停掉。哎，刚才那段没拍到吧？然后这边其实我刚才说的还有一个储藏室的一个区域，就是在这里。其实这边你说储藏室吧，它完全是一个小房间，有时候说难听点可以做个保姆间，但是这并不是保姆间，因为我们的保姆间是在外面，通常这边的保姆间不会跟主人房放在一起，所以我们这边有一个后门，这边感觉像打地道战一样。其实这边还有一个空间可以放洗衣机啊，基本上这边是放洗衣机的一个空间，这边才是我们的保姆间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保姆间的区域完全不小，要比普通的保姆间要大很多。基本上，我觉得做个儿童房都可以，但是你不会把自己的孩子放在外面。如果说，孩子如果长大到18岁以后，让他独立生活，这边都 OK 的，对吧？然后这边还有一个独立的，这边就是保姆间的一个卫生间，很简单的一个卫生间。到了这里，大家可以看到。我们又回到了一个花园的区域，到这边，我们又来到了泳池，回归原点。今天我就带大家看了一下我们家的宅子，其实以上情节纯属虚构，但其实这座房子是真实的啊。然后这个房子所有的信息，我待会儿会打在下面。目前这个房型是最新的房型，在整个清迈来说，像这样的3层的房型其实很少。另外这一片区域还有另外2种房型，相对来说要比这套房子要小一点，差不多有400多平。里面的结构啊各方面啊可以参照这一栋房子，但是它的面积包括它的售价会比这栋来的便宜。另外大家很关心的这个房子的位置啊，包括小区啊。其实可以参照我们上上期拍的那座泳池别墅，他们是同一个小区的，
所以大家可以知道这个位置是相当好的。其实，在清迈来说啊，如果你在大开发商社区里面黄金地段要找这样的豪宅，其实不太多，因为相对来说，很多开发商他不愿意去花大量的钱投资在一个豪宅里面。相对来说，豪宅的出售率要比一些日常家用的这种房型要少很多。但这个开发商目前设计的最新的房型就是这样的一种豪宅。好，今天这期的看房日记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大家别忘了按赞、分享、订阅啊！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很多人敲碗说要看我。